那个是不是梅西？那个好像是梅西。我操，是他吗？是他吗？是梅西吗？ Is that Messi? Yes, yes. Yes, yes, yes. 他来了，梅西来了。正在我们期待的时候，梅西出现了。这是梅西在卡塔尔世界杯首训场上的首训。天哪，天哪！现在我们看到了梅西，大家。本人今次来到多哈呢，其实是有多重身份的。第一重身份呢，就是一名普通的球迷，而第二重身份呢，等会儿即将揭晓。啊，我也拿到了我的证件啦！拿到证件后呢，我去了阿根廷的这个营地去看他们的训练。但是昨天迪玛利亚和梅西在前15分钟的训练中都没有露面，于是今天11月19号，我又踏上了去阿根廷营地之旅。阿根廷的营地是位于卡塔尔大学里面的这个3号场地。这里是阿根廷的这个发布会的一个现场。我已经非常多的记者在等了。不得不说，阿根廷绝对是本届世界杯的绝对热门，因为我身边有很多朋友们，本来就是大家都不知道大家国家队都喜欢谁嘛，结果一到世界杯，他们全说希望阿根廷可以夺冠。其实今天训练的一开始，梅西还是不在场上的，但是昨天和梅西一同不在场上，迪玛利亚倒是出现了，所以我们就会觉得说今天还是有希望的。就在我和我的另一个搭档姐姐觉得今天梅西又不会出现之后呢，结果峰回路转，我们看见了那个男人。那个是不是梅西？那个好像是梅西。是他吗？Is that Messi? Yes, yes. 他来了。首训。对，但是梅西在进。相机不能白带啊，我还是拿相机录了一下，虽然可能今天更适合用那个600的定焦，因为梅西离我们实在太远了，他几乎是在场地的另一端了。我们的这边的媒体的大军呢，都兴奋起来了。梅西问他这边，梅西一出来，全场的所有的媒体朋友全部沸腾，这就是巨星的力量。万众瞩目的梅西终于出现在阿根廷的训练场上，这是他在卡塔尔的首训啊。但是他现在目前也是一个单独训练的状态，我觉得他这个还挺牵动阿根廷球迷的心的。现在就是15分钟的训练结束了，公开给媒体的时间结束了，所以就是各国的媒体大军全部纷纷从体育场涌了出来，可以看见很壮观的一个景象啊。停的训练基地它7点多就要关人了，但是很多记者还没有就是把手头的文件弄完，都在外面拿着手机啊，拿着电脑在弄文件。习惯了，大赛期间必在路边干活。应姐，这是你第几次跟世界杯了？啊，正式有记者证是第3次，真的是太难了。我俄罗斯的时候，当时是驻扎在喀山赛事，大家都知道啊。阿根廷队在俄罗斯世界杯最后一场比赛就是在喀山，我亲眼见证了他们怎么输给法国队。那天晚上，我跟阿根廷球迷一起兵荒马乱的这个，一直到喀山机场深夜了，因为我当时要飞往圣彼得堡嘛，去跟半决赛。在机场碰到很多的阿根廷的球迷，包括很多小球迷，因为输球了，而且天又天很晚了，很多小孩又疲惫又伤心的趴在那个妈妈的身上。哎，当时的荧幕满地，机场满地睡的阿根廷的球迷，当时这一幕真的是印象太深刻了。而门口的3名阿根廷球迷依然在等待着梅西，而梅西一出现，他们就疯狂地大喊他的名字。我都在想，隔这么远，真的能认出来吗？而我和姐姐也对他们进行小小的采访，他们说其实自己并没有买到球票，他们来到这里只是为了就是追随梅西，追随阿根廷。他们并不是阿根廷人，而是黎巴嫩人。他们今天为了蹲到梅西，已经在这里站了7个小时，没有食物吃，只有水喝。然后这里白天非常的热，但是他们就是觉得这样是值得的。然后他们还是大学生嘛，所以他们说自己为了就是攒来到卡塔尔的这个钱，机票钱花了3年。
我当时听完还是非常 respect， 可能就是每个人都会有这样的时光吧，就是拼尽自己的全力去做好一件自己梦想中的事情，然后不给自己的青春留任何遗憾。 Merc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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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ercy。